女人花光所有积蓄买了一张头等舱机票，只为了能在飞机上自杀。她从口袋里拿出事先藏好的药丸，可就在她准备将其一饮而尽时，飞机突然就开始发生剧烈的颠簸，瞬间的失重让她直接被抛到了天花板。她能清晰地感觉到飞机正在急速下坠，等她再次醒来时，已经是在地面上了。她很幸运地活了下来，但周围却传来了阵阵哀嚎声，满地都是乘客们的尸体。好不容易才发现了一名幸存者，可他刚想要上前搭救对方，就开始口吐鲜血，紧接着就一命呜呼了。他无法相信眼前的事实，没想到自己的自杀行为反而因祸得福，救了自己一命，反倒是那些不想死的人却死了。女人赶紧大声呼叫起来，只希望飞机上还有其他幸存者。就在这时，一个男人的声音传了过来，是自己在机场时刚认识的小黑。看到对方还活着，女人很高兴，两人都并无大碍，只是受了一些皮外伤而已。随后他们赶紧向机舱里走去，这里的天气实在是太过寒冷，可由于机舱破损比较严重，外面的寒风依旧能吹进来。小黑索性一把撞碎了机舱门，钻到了厕所里，随后女人也紧跟其后钻了进来。进来后，她赶紧掀开自己的衣服，原来她虽然外表并无大碍，却受了很严重的内伤，好几根肋骨都断掉了。一旁的女人对此也毫无办法，现在的情况根本就无法治疗，更重要的是眼下也顾不上这些，再不想办法取暖，搞不好会被活活冻死。随后两人赶紧找来一个睡袋一起躺进去，虽然他们才刚认识没多久，但现在却是生死相依的伙伴，是彼此的依托。外面寒风呼啸而过，他们紧紧相拥一起取暖。等身体暖和些后，他们开始清点物资，发现所剩的食物和水只足够支撑2天的，两人必须要找到更多的物资，因为眼下根本就不清楚机场那边是否得到了飞机出事的消息。可就在第2天醒来后，女人的抑郁症犯了，开始变得狂躁不安起来。原来她天生就有自杀倾向，这是一种遗传的病。她的爷爷和爸爸都是死于自杀，所以从小到大她就有一种感觉，自己总有一天也会这样。曾经很多次她尝试过割腕，但都没有成功。这次本来打算在飞机上吞药自尽，却没想到遇到了空难。女人想要开门出去透透气，却没想到门竟然被冻住了。她想尽了各种办法，也无法将其打开，这简直就快要把她逼疯了。随后她拼命地用脚去踹，结果还真踹开了。当呼吸到外面的新鲜空气后，他才感觉到了一丝的舒畅。可紧接着他就发现了一件可怕的事，没想到才仅仅过去1夜，积雪竟然将整个事故现场都覆盖住了，就连乘客们的尸体也都被冻住了。不过这样一来，尸体也不会腐烂。看到这一幕，他不由得悲从心起，明明想死的人是自己，可反而却活了下来。上天是真的不公平，但逝者已逝，他们再伤心也都于事无补了。重要的是自己还活着。可如今在这样的环境下，两人根本就坚持不了多久。外面的雪越下越大，小黑觉得他们不能一直留在这里，应该赶紧离开，因为就算等来了救援，估计那时候大雪已经将整座山都覆盖住了，根本就无法发现这里就是事故现场，所以现在离开才是最好的办法。可女人却不同意，她觉得在这里等待救援才是上策，更重要的是她早就不想活了，还不如直接被冻死在这里算了。小黑当然不同意，准备将她强行拉走。 Let's go. Are you kidding? Is this some kind of like attention getting thing where you want me to beg you or something? Because if so, I really don't care. Just get out. are you serious? Please, just stop being an asshole. 听到这话，小黑一气之下便直接转身离开了。但当女人看到对方真的走开后，却又后悔了，接着就连忙跟了上去。小黑其实并未真的离开，一直在原地等着他，而他其实也并不是真的想死，只是看到那些原本鲜活的生命因为一场事故瞬间就没了，心中不免有些凄凉，感觉死亡离自己是如此之近，若不是自己运气好些，或许也早就躺在了那里。两人就这样在连绵不绝的雪山上走了许久，也始终没有看到有人的存在。小黑深知在这样的环境中很难有人居住，所以他们必须要爬到下面去。女人却由于害怕打起了退堂鼓，见状她不由得嘲笑起对方来，之前还嚷嚷着不想活了，现在面对一点点的生命危险却害怕，没办法她只好答应。就这样，两人在没有任何保护措施的情况下，开始徒手攀爬起这座雪山来，整个过程都十分的惊险，稍有不慎就会掉下去，摔得粉身碎骨。好在前面的路程都还比较顺利，但很快他们就遇到了一个难题，一座悬崖挡住了他们的去路。看到如此场景，两人都不由得打了一个寒战，旁边也无路可去。可如果选择转身回去，则更加的危险，如今就只能赌一把了，那就是直接跳下去。下方的大树可以帮助他们挡住冲击。虽然女人开始还有些害怕，但在小黑的鼓励下也渐渐的平复了下来。为了能让对方彻底放心，她决定身先士卒跳下去。看到这一幕，女人不由得被吓出了一身冷汗。她不知道这个家伙是死是活，不过很快下方就传来了他的声音。见对方安然无恙，她悬着的心才放了下来。在做好心理准备后，她也用尽全力，毫不犹豫地跳了下去。在这棵大树的帮助下，他们都相安无事，只是擦破了一点皮。休整一段时间后，两人又继续出发了。他们穿过茫茫戈壁滩，然后又再次回到了雪山之上。途中，小黑无意间发现了一个山洞，就在他准备叫女人一起进去休息时，突然看到了可怕的一幕。他赶紧告诉对方快跑，原来是前方发生了雪崩。可当女人发觉时，已经为时已晚，雪崩的速度实在是太快了，瞬间就将他们两人吞没了进去。不知道过了多久，他才渐渐苏醒过来。另一边的小黑则在拼命的跑雪，试图找出埋在雪地里的女人。
可此时的女人还处在迷迷糊糊之中，根本就发不出半点声音来。终于在她的不断努力下，成功的将对方挖了出来。她的状态不是很好，必须要想办法取暖恢复体温，否则很有可能会被冻死。小黑赶紧将其拖到了山洞里，好在里面的温度比外面要高很多。几个小时后，她终于醒了过来。这一刻，女人才明白死亡并不是想象中的那么轻松。她感谢对方不顾生命危险将自己救了出来。虽然她现在没有什么大碍了，但是因为长时间的赶路和剧烈运动，小黑的伤势却变得越来越严重。可为了不耽误行程，他却努力装出一副没事的样子。在简单休整一下后，他们就继续出发了。这段旅程十分的艰难，四周都是绵延不绝的大山，越是这么赶路，两人的情况就越发的糟糕起来。小黑深知这么漫无目的的走下去只会迷路，只有找到河流才能找到方向。没过多久，他们就再次遇到了麻烦。前方一处断崖挡住了两人的去路，他让女人在原地等待，自己则先去探探路。本以为这是一条绝路，却没想到下一秒他竟然发现了一条河流。他赶紧将这一好消息告诉给对方，却没有注意到脚下，结果一个不慎就掉了下去。女人被这突如其来的一幕惊呆了，反应过来后，她赶紧跑了过去。小黑的一条手臂已经摔断了。I can't feel my arm. I can't feel my arm. Is it broken? Don't think about your arms. Look at me. 不过很快他就冷静了下来，赶紧让对方去找一根树枝来给自己固定伤肢。很快女人就在周围找到了一根合适的，她连忙将其放到对方的断臂处，然后再裹上围巾，最后再用力绑紧它。这种断骨之痛实在是让小黑难以承受，好在他身上带有止疼药，虽然效果不如麻醉剂，但至少能让他有所缓解。不过以他现在的伤势很难加快行程，女人只能扶着他慢慢前行。万幸他摔断的不是腿，在不断的生死相依下，两人逐渐暗生情愫。这么精彩的剧情当然要有女朋友一起看，找对象就来真的。上牵手，主打高学历高质量，全面信息多重审核，假人秒封。找对象掌握选择权，在欣赏你的人里面挑你喜欢的。找对象就用牵手。可随着时间的推移，小黑的伤势越来越严重，已经开始口吐鲜血了，俨然是不行了。他的整个腹部都呈现出了暗紫色。I think I'm dying. You're not. No, you're not. I need you to get to the river. No, I'm not going without you. Jane, I can't go. 小黑不想因为自己而拖累女人，他希望对方能好好活下去，不要再想着自杀了。世界上还有很多美好的事情值得他去做，人死了那就什么都没有了。可他自己也并不想死。听到这话，女人再也忍不住痛哭起来。他又怎么会不明白对方的心意？ I love you. 临走前，他将所有的止疼药都交给了小黑，请求他一定要坚持下去，自己则会尽快带人来救他的。在告别后，女人就转身离开了。小黑深知自己的身体状况是不可能等来救援的，他又何尝不想活下去？这一别终将是永别。面对这茫茫大山，女人也不知道自己究竟能不能走出去，越是走到后面就越感到绝望。已经3天没有进食的她只觉得头昏脑胀。就在这时，一只狼出现在了视野里，他瞬间就打起了精神。显然对方也很饿，他只能拼命地向后狂奔而去，狼群也紧跟其后追了上去。女人深知自己根本就跑不过对方，索性就直接爬到了树上。狼不是猫科动物，所以一时半刻也拿他没办法。紧接着他又找来一根树枝赶跑狼群，等这些家伙都离开后，他则赶紧趁机逃离这里。没想到其中一只狼竟然又折返了回来，他知道自己跑不过，便鼓起勇气准备和对方决一死战。他将外套脱下来后裹在手上，只等那只狼咬上来，但这件衣服还是由于太薄被对方直接咬穿了。随后女人开始拼命的挣扎，终于挣脱开了狼嘴。紧接着她便悄悄地捡起地上的匕首，准备给对方致命一击。很快一人一狼为了生存就扭打在了一起，不过最终还是手拿匕首的女人胜利。她来不及清理伤口，现在必须要赶紧离开，因为这里的血腥味很快就会吸引来其他的狼。不知道走了多久，她终于看到了河流，有了河流就有了希望，只要一直沿着它走下去，就一定能看到人类的足迹。在穿过这片树林后，女人看到了公路，这一刻她才感觉如释重负。故事的最后，她成功获救，而小黑却永远留在了那座大山。人们发现他的时候，他已经是一具冰冷的尸体，身边只有一封留给女人的信。Jane, I'm so cold, tired, hungry. I can't think. I wish you were here next to me. I know you won't quit on me, because that's behind you. This mountain gave us something. We can't deny it. We'll never forget what it means to be alive. I'm glad I didn't end up being the last person you spoke to. I'm so grateful to have had you be mine. If you had gone through with it that night, we found each other, and you found your destiny. And I'll always be with you wherever you go. In your heart, where memories live.这是一个关于生命救赎的故事。小黑的出现拯救了想要自杀的女人。当我们感觉生命没有意义的时候，为何不尝试走出原来的世界，去认识新的事物和新的人？或许你能有别样的发现。